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回到用 Jamovi 上手统计学的导读影片。那这次呢，我们来到了第13单元多因子变异数分析。而在这本电子书呢，它的这个单元其实主要只有介绍二因子独立样本的变异数分析，以及一个二因子的共变独立样本的共变数分析，而其中呢，这个二因子独立样本的变异数分析呢，它的范例是用跟前面第12个单元是一样的一个例，一样的忧郁症药物效果的例子，还有共变数，而共变数，而这两，而在这里它有示范考虑到两个因子没有交互作用以及有交互作用的分析是怎么做的，而共变数分析呢，则是用一个另外一个虚拟的健康心理学的例子。不过在走过前面，从前面的相关到回归比较。用 T 检定以及单因子变异数分析呢，我们已经知道了如何使用线性模型来掌握这些统计方法。所以呢，我建议同学，你们可以直接从我自己的新增单元里呢，我已经准备好。在录制影片的时候呢，已经上线的这两个改编版的 Jamovi 档案，分别是用线性回归模型来示范如何执行这个二因子独立样本的变异数分析，以及二因子独立样本的共变数分析。只要你在前面已经有掌握到如何用线性回归模型掌握统计方法的话呢，那相信这样的一个教材对各位来说呢是不会太困难的。而我这里就是预览给大家看一下这两个档案的内容，在左边这个是二因子的独立样本变异数分析，那我用线性回归模的这个模组呢，做了跟电子书一样的有纳入交互作用以及没有纳入交互作用的一个分析结果。那共变数分析呢，听起来好像比较好像多了一点点复杂的成分，其实用线性回归模型，各位会发现，其实它是相当简单的。那么在我的课程中呢，我会再用作业来增加一些引导式的学习指引，让各位更能够上手。那如果即使你没有上过课程，你也可以透过这个范例呢，来去了解如何用线性回归模型掌握这个二因子的变异数分析以及共变数分析。好，那这是第13单元的导读，那祝各位同学学习顺利。